人生有2件事值得始終堅持，其一為運動，其二是讀書，且要讀好書。對於《道德經》，有人視其為人生的說明書，有人稱它是投資的聖經，還有人覺得它是養生的秘籍。然而，無論它被賦予何種讚譽，唯有通過研讀與實踐，方能收穫其中的智慧。我堅持研讀《道德經》已有2年多，常讀常新。當我看問題的視角發生轉變，思維的維度得以提升，竟發覺生活中的諸多問題自然而然地迎刃而解，焦慮與矛盾減少，精神內耗降低，心情愈發愉悅，生活也愈發順遂興旺。今日特將《道德經》中能減少精神內耗的幾句話分享給大家，每日誦讀1遍，定能元氣滿滿。其一，天下皆知美之為美，斯惡已；皆知善之為善，斯不善已。莫要被世俗標準所綁架。倘若天下人皆以某一標準為美，那麼醜的概念便隨之產生。當所有人都認定某種行為為善，惡的觀念也就此出現。老子以辯證法思想闡釋我們所認知的世界。人道的價值取向多為人為設定，其中存在着基於個體差異的主觀判斷，而這正是引發紛爭與焦慮的根源所在。當你領悟到這一點，便不會再被世俗標準束縛，從而減少不必要的精神內耗。畢竟，現代社會中，許多人的痛苦源於盲目追隨所謂的社會標準。例如，看到別人買房買車，便覺得自己也必須購置，否則便是失敗者；看到別人年薪100萬，自己就非得拼命追趕，不然就認為自己無能；看到別人結婚生子，便趕忙尋覓對象，只為擺脫異類的標籤。但真正的幸福，並非活成別人眼中的標準答案，而是找到屬於自己的生活節奏。其二，見素抱樸，少思寡欲，絕學無憂。越是簡單，越能自在生活。人赤條條來，赤條條去，許多東西生不帶來，死不帶去。不如回歸本真，減少雜念與慾望，用心體驗每一個當下，不被焦慮所困，如此自然便無煩惱。現實中，很多人見他人過得比自己好，便心生焦慮，於是不斷購買課程學習。然而買了諸多課程後，又發覺自己並無足夠時間去學習，進而愈發焦慮。楊絳先生曾說，你需要的不多，而想要的太多。想要的東西過多，得不到便痛苦，得到了又害怕失去，依舊痛苦。少思寡欲，並非倡導我們躺平，而是告誡我們別讓雜念過度消耗自己。諸葛亮在《誡子書》中寫道，非淡泊無以明志，非寧靜無以致遠。他一生智慧卓絕，卻始終秉持簡單的生活方式，不被慾望所累，最終成為千古傳頌的名將。其三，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勝人者有力，自勝者強。真正的強大，在於戰勝自我，能夠看透他人，可稱聰明；能夠認清自己，方為智慧；能夠打敗他人，算是有力量；而能夠戰勝自己，才是真正的強大。我們自幼便習慣與他人攀比，比成績，比收入，比地位，比贏了便沾沾自喜，比輸了則痛苦不堪。但老子告訴我們，真正的對手並非他人，而是自己。曾國藩年輕時脾氣暴躁，傲慢自負，後來他每日堅持寫日記，深刻反省自己，甚至公開剖析自己的缺點，最終成為晚清中興名臣，靠的正是不斷修正自己，而非打敗他人。其四，知不知，上不知之，病矣。承認自己的無知，乃是最高級的智慧。知道自己有所不知，是高明的表現，而不知道自己無知，才是真正的弊病。
很多時候，我們總覺得無知是件丟臉的事，害怕被他人輕視，所以對外總喜歡展現出無所不知的模樣。孔子說：“三人行，必有我師焉。”古希臘智慧的代表蘇格拉底也說：“我唯一知道的就是我一無所知。”正因秉持這種謙遜的態度，他們始終保持着學習的熱情，所以無知並不可恥，不懂裝懂才真正令人羞愧。其五，天之道，損有餘而補不足；人之道則不然，損不足以奉有餘。切莫與天道相悖。老子詞語，道盡人間真相。天道的運行規律是減少多餘的，補充不足的。比如水往低處流，陽光普灑萬物。然而人道卻往往相反，窮者愈窮，富者愈富，弱者遭受剝削，強者愈發強大。但老子警示我們，違背天道之人，最終必將自食惡果。西晉時期，石崇與王愷鬥富，奢侈無度，最終石崇因財富招致殺身之禍。而范仲淹秉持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的情懷，其家族反而興盛了800年。與其在精神內耗中掙扎，不如逍遙灑脫。老子闡述天道，而他的學生莊子更為豁達，直言相濡以沫，不如相忘於江湖。與其在焦慮中相互折磨，不如跳出內耗的怪圈，尋得屬於自己的廣闊天地。故而每日誦讀一遍《道德經》，提醒自己少說多做，減少精神內耗。你會發現自己本就富足，只是被雜念蒙蔽了雙眼。最後送大家一句話：人生天地之間，若白駒之過隙，忽然而已。切莫將生命浪費在無謂的糾結之上，活出逍遙自在的人生，才是最高級的自我超越。好，今天的內容就分享到這裡，點讚關注逸軒，我們下期見。